哎呦我的妈呀，你来了老铁啊，肥牛饭像我这么做老好吃了，想学吗？咬牙往下看，我教你。圆葱咱们给它切成丝儿，香菇咱们给它切成片儿，西兰花焯水30秒，放入胡萝卜片焯至5秒，捞出备用。另起锅烧水，放入牛肉片焯熟，咱们捞出。准备一个空碗，放入一勺甜面酱，一勺生抽，一勺老抽，一勺蚝油，13香鸡粉，一点盐，来一点胡椒粉，来一勺淀粉，倒入清水，搁了圆乎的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放入圆葱，炒软，放入香菇片，炒至断生，放入提前焯好的肥牛，大火翻炒一下，放入提前配好的料汁，开中火把菜炒至粘稠，放点葱花跟蒜片，完美出锅。天天跟你们要双击，今天就不要了，想给的人自然会照屏幕数两下子，谢谢了。